在家里呀、啊。站吧。他说你骑这台。他被问第二次。他说你骑这台。大家都觉得你应该要骑三百。三百嘞？三百。不见了，不见是谁？卖掉，拆掉，拆掉，卖掉。卖掉当然是开玩笑的，就跟去年五年的飞翔车主的告白影片里面讲的一样，才五年就骑了75,000公里的车子，卖掉的价格也不好看，所以 CBR300R 还好端端的停在家门口。接下来两天的旅程改交给骑了8年半的小车，征服3000公尺的乌里，完成500公里的环半道。说起来不只是胯下骑的这台车，光是行程本身就是满满的意外。这天是2023年1月14号，刚好是春节前的最后一个周末，原本计划是要去花莲的，结果几天前苏花公路大清水隧道坍方，所以就直接改成了环半岛。至于车子的部分，因为 CBR300R 保养的里程快到了，去年年底已经先叫了耗材，没想到几天前车行通知国际货运要到春节之后才会到。最后想了一想，自从有了 CBR300R 之后，骑了8年半的小车就几乎没再出过远门，别说是环半岛了，连跟他一起环岛都没有过，就这么决定用这台 125cc 的十字 T Address 骑乘。从台北出发之后，经过板桥、土城、三峡、大溪之后，就是顺着台三线一路南下到台中，没什么需要路权的地方，也是相当适合这团以白牌为主的路线。虽然说同样都是白牌机车，但毕竟排气量从125到175都有。Suzuki 的一向不是以速度著称，加上这台 Address 又是8年半的老车了，也没改过传动跟引擎，在台山线这种路宽而且弯幅不大的公路上，真的是只有被海放的份。回想起来，这应该也就是为什么后来都是骑 CBR300R 跑远程的原因吧。你知道我等路到底了，我还是在后面。哦，我在后面等。你得往走。你进站小台，满意吗？满意吧。换车了，换车了。台山线南下过了苗栗三湾的 Seven 田野门市之后，就是相当著名的追焦圣地了。经过的时候已经是中午，通常也是射手们的休息时间。果然，沿途路边根本没看到什么人。没想到，突然在对向车道的水沟里面出现两位举着相机的射手。最后在一大群车阵里面找到林兆堂前辈拍的追焦照，也是非常感谢帮我跟 Address 留下多年没见的合影。一月冬天的苗栗台山线上，路边满满的都是草莓园，我们也选了一间应景一下。对啊，你是什么表情？没有，这是你好朋友阿全推荐的。我们要问在妮妮草莓园的妮妮，请问草莓要怎么采？草莓有两种，有些品种是尖头，就要长这种啊，它很明显有一个尖尖的东西。你可以摸它的硬度啊，只要去捏够它，倒是真的。摸它的硬度，那它等一下会唱歌吗？无奈，它会开始跳舞。嘟嘟嘟嘟嘟嘟嘟哒哒哒。你知道不知道草莓？你吃这个草莓？啊？你吃这一个？不要吧。你要看我大草莓。来啊！儿童不宜，儿童不宜。是蓝莓，蓝莓素食。蓝莓，搞不好它是蓝莓哦，混在草莓园里面的蓝莓哦。干间谍！提早变草莓果酱，不用不用。对啊，台北这个哎、欸，没有这个是明天早上拿来吃的草莓果酱。其实可以回台北。哦，可以可以可以，我们等一下就直接驱车折返。不行啊，回台北。你看，不然你说说看嘛，如果我们现在回去台北的话，我们会损失什么？没有，我的定金。那好像就你的定金而已啊，跟我们没有关系，那就回去台北好了。已经有五个人放鸟我们，好可怜。我是草莓代言人。草莓代言人。农历春节前的这个周末，离开草莓园之后，顺着台山线继续南下，隔一个星期就即将迎来兔年，去看个兔子似乎也是个很合理的行程安排。然后有菜跟饮料，菜是为动物不要点餐。
饮料喂动物，这感觉很像在奈良喂鹿。好笑，好笑，好笑！一整个扑到你身上，我还真的吃相机耶。对对对，好吃啊，好吃。没东西。啊！他咬我！啊！他咬我！你要变兔，你要变兔人啊！门牙！变兔人了，变兔人了！痛苦自己。喂喂喂喂，要走啊！你们俩在干嘛？在交配哦？不吃。要抢的话会吃哎。被抢走了，被抢走了，好坏哦！被抢走，那不是流氓？好流氓！我天哪！这天竺鼠比兔子还凶哎！对啊，来，吃吃啊！啊妈妈妈，吃啊，吃吃，你为什么不吃？喂，哎哎，暴殄天物啦！哎。吃下去，吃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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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吃啊没有啊，是你要吃 啊，为什么是我要吃？主持人不会开大路线啊，我就没开过这种东西。小的，哎，骗我，断掉断掉了。哦，有没有播？台中人。我手上这一瓶要怎么决定？大家投票。清静，谢谢。清静，清静，再清静他会爆。炸了是？你直接那个马桶拿出来冲一冲。清静，可是清静还不到2000，这应该还是有机，应该还可以啦。对啊，就留到明天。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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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先喝掉，先喝掉。这天晚上是住在清静农场的民宿，晚餐也已经订了附近的烤鸡。从石冈的兔乐园到清静农场。最快的路线就是到东势走台八线后，再由天人转台21线到埔里。转进台21线时，发现 GoPro 又罢工了，只好拖队停在路边处理。还好这段台21线几乎都是刁钻的小弯，车子动力影响就相对没那么大。在台3线还会被甩得远远的，到了这边竟然还能够追上。过了一连串的法家湾，终于进到了埔里。接下来再转上台14线。冬天太阳下山的真的很早，还没到6点就得要摸黑继续走山路了。还好从埔里到雾社的这段路还算好走，对向车道也一如平常假日一样，满满的都是赶下山的车潮。只不过回想起来，好像每次从西边上清静农场的时间都跟一般人刚好相反，都是在太阳西下之后。虽然是少了白天壮丽的峡谷，不过倒也是方便我们赶路上山。美花窑烤鸡，他写窑烤不是写瓮窑，我应该都是一样的意思。耶！哇，鸡来了！吃鸡，你要 tag 阿伦吗？哇，没有，我要 tag 董建一。哇、哦，流汁了，流汁了，流汁了！哇，哇塞！黑熊日常，把它订阅起来。哎，对，一键长按3连。哇，这是什么汤啊？哇，砂锅鱼头。哇，结果我在嘉义都没有吃到砂锅鱼头，结果是来清静吃砂锅鱼头。你看，有人在剥鸡，然后有人一直顾着那边吃饭。耶、yeah. ！对不对？你看，连这个山猪肉都快没了。有人鸡还没剥完就先夹了，这不用。对啊，我看，哎、欸，太过分，太过分了吧？鸡肉还没剥完就先夹。尊重啊，难怪你的，难怪你用鸡腿换不到驾照。哇！哇！可以可以，给过给过。干，还有摆盘呢，有没有鸡腿在一边，然后鸡肉在一边？干，这没水准呢。鸡腿拿走，鸡腿你的。太屌了，太屌了，太屌了！我们黑熊吃鸡腿吗？台湾黑熊好像不吃鸡腿，不吃，他要吃素。
有些台湾黑熊已经不台了，已经不台了，已经变成中国黑熊了。流量密码。不是发兔子就好了吗？平常没关系。咬我！不跟你说拜拜。我好难过。拜拜。拜拜。哎，对，开弹珠汽水，等一下。来，三二一。打不开！我靠，好硬哦！电好硬哦！等我一下。没事啊。没事啦，一点都没有，没事啦。等等，你要红衣机干嘛？红衣机红啊！红衣机红奶叔，忘了 fuck。可以了啦，它掉下来了。红衣机的效果一绝啊！等下红衣机的真正的用途是加热奶叔。靠背哦，爬不起来。如果是在海拔还不到2000公尺的亲近农场，就真的发不起来。那晚一点上屋顶，可能就会蛮尴尬了。睡到快中午才出发，一路上已经有不少的游客，是真的走在路上的那种游客，还有推着婴儿车的一家大小，说台湾是行人地狱，真的是不为过。如果说有些地方的人行道盖起来，没什么人会走，效益太低。那这种观光区总是会有行人的吧？政府经常把汽机车征道很危险挂在嘴边，所以大大小小的桥梁隧道要搞汽机车分流。那行人跟车子走在一起，难不成在他们的眼中就是安全的？说着说着，又不小心跟大队人马走远了。从西边上五岭的公路，坡度已经比东边来得和缓。不过对跨下的这台老车来说，可能还是吃力了点，而且很明显的跟前车之间的距离量化出来的不只是公路的坡度而已，还有车子的动力性能差异。终于在辛苦的爬坡之后，突破海拔3000公尺的关卡，来到昆阳，熟悉的三个波浪山峰搭配拦腰而过的树带，台湾公路最高点的五岭就在眼前。我因为油门到底啊，超前行啊！我那二十三十。现在气温好像10度而已，那个8度哦，你看，把那个穿短裤上来的屋里有什么感想？微风超强的，还感觉手机都拿不稳。冬天上来屋里，我觉得已经想不到折磨之外的其他用词了。不过至少不像前年年底还遇到难得的12月台风，这个时候虽然风也是很大。但是没有上次的暴雨，而是暴力蓝的天空，已经是很棒了。哎、欸，那你的短裤呢？短裤啊！你的短裤呢？你这样等于是穿2件裤子哎、欸。怪的自拍吧。你看彭于晏就有人可以帮忙拍，没有同学爱。哎、欸，没有嘞。拍什么？从五岭继续往东走，接下来几乎都是对我来说比较友善的下坡，远方还可以看到山腰已经慢慢激起云海。原本还想说随着海拔降低，每过一个弯就可以记录到更贴近的云海，结果 GoPro 又很不争气的罢工，只能找个比较安全的地方先停下来处理。什么？我好，谢谢。塞翁失马焉知非福，前面的驾驶以为我是为了拍云海才停下来，没想到 GoPro 的罢工居然能够换来这张绝美的合照，看起来以后不能再乱算 GoPro 了。刚才 GoPro 又宕机，热宕机，对，那么冷还热宕机，我不知道，还要宕机，然后结果刚好停在云海前面，然后旁边路人问说，哎、欸，阿、啊、你要不要拍云海？哦，好啊，拍啊。是要拍云海的停下来的。没有，我是因为它宕机。我这么喜欢肉粽，要肉粽的举手。肉粽大富翁来了，三个好重，摇头。刚刚完全吃的不一样。你上次吃是什么时候？前年，2年前。前年跟我一样，我是前年底。小是还好，但是我觉得它变有点散，然后它我不知道应该是配方改过，所以它变有点湿。友善提醒，它已经换过厂商了。真的假的？对，现在味道有变，味道变不少。
我觉得以前比较好吃啦。啊，我觉得现在也没有不好吃，但我觉得以前比较好吃。没有说很差，对吧？没有说很差。对，靠美女吃肉粽来拉流量。啊，至于左边这个丑男，就把他马赛克掉。马赛克。本来就是因为苏花公路摊方，才把行程从花莲改成了乌里，所以到关远就必须折返往西，穿越合欢山隧道之后，抵达离山，再转向台七甲线下山。在冷冽的一月，几株樱花花苞在太阳的照射下已经有转粉的迹象，而这也是我们在这个周末可以享受到的最后阳光了。接下来，一道彩虹的拱门出现在山谷。在许多原住民的传说里面，彩虹代表着连接人间跟天界的桥梁，乘着彩虹可以穿越不同的世界。而这道彩虹要带领我们穿越的，则是从阳光普照到云雾缭绕的世界。垭口不只是地理上两山交界处的狭小山谷，更有可能是气候环境的分界线。顺着东北季风而来的湿气跟寒气，公道思源垭口就无力继续向南，使得南侧的离山跟北侧的宜兰经常有着极度矛盾的天气，再加上下切到南洋溪谷的一连串爬夹弯，这段路就像是在雾中迷失了方向一样。经过南山四季，抵达南洋溪的河床时，才终于脱离了云雾。不过毕竟是冬天，南洋平原的雨可不会那么轻易的就放过我们。最后在傍晚才略显狼狈的进到宜兰市区，天气冷，最适合吃火锅了。在下面下来的时候，比在上面还冷。对，下来的时候比较靠北，感觉被雨水打冷，雾气打冷。看这个冒烟就知道今天多冷了。奶冻富翁。好，谢谢。我觉得外面可能比这东西还冷。差不多了。要小心啊，上了坡一些啊。好啊。耶，比什么耶？你是录整录哦？没有啊。为什么？我想说你记忆卡都不会满。不会换记忆卡、啊？那怎么吵你？啊？前后都有，满头条。是。我以为想是谁啊？对不起，我就想说那个人到底是谁？为什么他在前座，然后一直讲话，然后我都没有看到，我都不知道这个人到底是谁。对不起。对不起，忘了一个名，抱歉。对不起。我第一次忘一个名。对不起。好尴尬。